天，今天骑骑单车，等到秋千，看看云堆，还要吹散几遍。哦，不知不觉还把雨走了多远。你的路线，我要花园车，一点多一些。花边荒野到海边，有一种浪漫的爱是浪费时间，还会到花世界才发现你背影平凡的特别，绕过了城外边界还是没告别，爱错过了它就反而算完美无缺，幸福到了一个圈，不要拍手，不要拍手。Hey boy， 跳什么？看见什么？吃什么 ？Hey girl， 带什么？吃坏喝过没吃过 ？Everybody 认什么？前面那个好香哦！不要拍手，不要拍手，别拍手。谁让我受伤？谁为我失望？我的玩家全来别人的。荒唐，我的灿烂竟然跟自己无关。不要拍手，其实这个场景不是我预料的，因为我本来想象的是你们都不知道我是谁，然后我就在那边很像一个街头艺人，但是呢，谁知道媒体朋友呢直接跟我冲上来了，这样谁会知道我是谁啊？没错，我就是华研公司唱歌像林宥嘉的啊。啊，请问同事还要怎么跟你唱？我看一下。下次见喽，记得做个温柔的人，拜拜。拜拜。